从今天开始就换班了，小姨带了。舅舅和妈妈都烦了，他妈离能离多远离多远，除了喂奶。他小姨收着他们。八二。生无可恋，看孩子看困了。嗯，宝，你怎么喂奶了，宝？天爷呀！今天刚给他小姨把肚子底下的毛剃了，这就喂上奶了。啊，昭过来，来，来，你看看，你看你这懒样。昭，昭，你看看你那小宝宝干啥呢？昭，昭，来呀，来呀，来呀，来，来过来，来到这儿来，来。哎呀，懒的你天天也不带孩子了。昭，你看你的猫，你看你的小猫，是你小猫吗？是你的小猫吗？都吃了别人奶了，昭，你不管啦。那是你的猫，你生的，你生的菜宝就累死了。宝。你生的宝宝又生了，哎。宝。我真是逗你。有奶吗？天呀，乱了套了。这还一个，他们都在，哎呀，他们都在做小姨的奶呢，你要不要过来也做点？完了，乱套了。这服务太到位了，喂完奶了还给舔舔尿。你看他妈睡得四仰八叉的，天呀！宝，宝，你要当干妈呀，宝，以后他们是你的小宝宝了呀，你带着呀，宝。母爱真泛滥你，宝。顾不上搭理我，太忙了。不知道他过去跟昭昭交流什么去了。小猫都已经哄睡了，还打哈欠呢？你这睡一下午了，都没管孩子，光睡了。